你的使命已经完成，就让本座替你杀了黑龙吧。 长老，这究竟是什么阵法？为什么注入了如此多的神力，却不见他有丝毫的反应？此乃上古法阵，名曰封神。神元经过此阵炼化之后，最终会变成结晶山的能量，反哺神域。 如果要想启动封神阵，就必须要用神族的精血才可以。你二人作为此阵启动的神族精血，勉强合格。六月。 我的时间要到了。 上古禁咒控制金石之辉的力量才可以。难道有上古旧神一直隐藏在神域？